大熊猫也无法拒绝小甜妹的夸奖。你就是这样可爱的声音跟他说话。熊会听熊猫叫。我在录像。哎呦，你看他在跟你说话，他就一样叫。你看那只也很开心的在那里。哎，有叫啊，有叫啊。好，我在叫。小宝贝，这是不是叫什么？哦，他喜欢你那个说话的声音，你看他给你吗？回爷爷嘞。小宝贝。他靠在那个地方。他要就是老痒痒。挠痒痒啊！我说的话老痒痒的我那里打他。还要过来吗？他过来找你了就叫。我第一次听到熊猫的声音。下一个给我看呢。下一个给你看。他在一直回应你。